我们的咳嗽啊是很多因素组成的，有些人的身体素质不一样，有些人吃凉一点身体又受不了。如果说是热感冒喝点热的，那就更不舒服了。咳的咳不出来啊，热的咳不出来，卡着喉咙呢更不舒服。这个土方法，不管你是哪种因素造成的咳嗽，全部都可以，什么身体都可以适合去吃，也希望能帮助到需要的朋友哈。如果现在在吃药的，也不要乱吃药了，就用我接下来说这个土方法，大家记起来哈。大家可以摘那个带毛毛的枇杷叶，就用盐水浸泡洗干净，再拿一个山洞梨，再加几片百合煮下去。如果不是糖尿病呢，再加一点点冰糖，晚上睡觉之前喝1杯，连续喝3天，一定有效果。如果大家嫌麻烦啊，也可以去买秋梨膏，这款真的是太好了，见效快。我们都是选用中国梨都之乡安徽砀山的精品酥梨，再搭配优质枇杷果、罗汉果、百合、菊花等优质食材，10斤优质原料才能出这么一罐膏。它是现做现发，色泽透亮能拉丝，喝进嘴里满满的枇杷和梨的果香，营养又健康。早上来1杯，喉咙啊一整天都很舒服。正宗的秋梨膏要过2道大关，一道是人力，一道是时间。人力好说，我们有几千平的无尘车间，熬煮罐装1条龙，干净又卫生。但时间确实没办法，梨子、枇杷、罗汉果、玉竹、桑叶加橘皮，12小时的浸泡，8道工序浓缩煎煮，足足48小时才能出一罐精华，费时也费心。但看到老顾客们的好评，我们觉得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现在做活动回馈铁子们的厚爱，一次入手能喝1整年，机会难得，赶快多囤几瓶。